毛球跟小红。小心！这是什么？是神魔战玉，是一种罕有的空间法器。他们用来封印了这片战场。 他俩真是实力不凡，神通不绝，值得借鉴一番。他们周身都缭绕淡淡火焰，那是初步点燃神火的征兆。他们都快要迈出那关键性的一步了。毛球什么时候彻底恢复的？ 小红怎么也在10寸？他们又怎么打起来的？毛球是在柳神的帮助下慢慢复原的，小红是大红带回来的。至于打起来，他们其实见面就打，隔三差五总要打一场，我们都习惯了。也挺好，他们一打，我们就在旁边观战感悟，对修行帮助可大了。 我也战！别的话，喘不过气了。这两位看着面生啊。 是俺大哥新收的小弟小妹吧？哼，以后就跟着俺混吧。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媳妇儿，这位是我亲弟弟。哎呀，小弟有眼无珠，原来是大哥大嫂啊！呸，是大嫂和二哥。 毛球，你啥眼神啊？不认识我了？你趁我失忆都做了些什么？你去偷木岩老祖的灵药被捉，替你求情；你到孔雀蛋被追杀，带你跳进太阴河里逃命。你停！太丢人了，笑死人了！一代神元后人，竟成了个小毛贼！啊，对，简直是不识羞耻！师尊救命啊！这神元怎么看都跟之前大闹凝金门的那一只那么像，同为金色的特殊朱焰，难道是其后人？实力深不可测的柳树，初步点燃神火的朱雀朱焰，这村子也太神奇了吧！来，清风，你替浩儿受苦了，是我们对不住你。以后，我们会像对自己的孩儿一样对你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10号啊，3岁还没断奶呢。什么3岁？8岁的时候我还看见过他偷喝呢。再告诉你们一个，小浩小时候掏鸟
小红，毛球。还谁小红呢？什么事儿？我想问，你们争夺的山宝到底是什么？山宝的事儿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毛球，你忘了吗？是谁带你去补天阁吃灵药？是谁带你去鲲鹏巢看海？那是一块以天骨打磨而成的盒子，那是一件至宝，记载有一盖世之法，威力无穷。难道还强得过72变朱雀宝术？不一样，它是专门驾驭神通的法。若是学到手，可组合各种神通，令各种宝术归一，那威力不可想象。知道什么是禁忌经文吗？那就是其一。这也是那些上界的巨头下来所图之物中的一样。这么好的宝贝，那这至宝现在到底在哪儿？原本我得到了，可惜伤势过重，昏迷在巨坑里，然后就想不起来了。来，举杯！哎，10号的兄弟就是我的兄弟，来干一个！再怎么样，也是身外之物，一时想不起就暂时先放放。刘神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今天是我人生中最为幸福的一天。阖家团聚，亲友在旁，本就是人生最为幸福快乐之事。10号，我也为你感到开心。不过，8域还将会有最后的封神一战，你要早做准备。封神一战，还有巨头要再次下界，这次严重吗？有人不满上界的跋扈凶残，要斩尽那些势力中的伪神。而那些上界之人本是打算借天地大劫收割下界后兴盛自己道统的，又岂会坐视不管？自然会下来阻止哦。是谁？你认识？不久前逃出来的不灭生灵。此战过后，将绝地通天，上下两界难以相连。再想下来就不可能了，只能等待漫长岁月后。相信绝地通天后，会有许多新的强者崛起，到那时，这一界才会真正繁盛。只是等到神圣尽显，下次大劫又会再被收割，真不知是好是坏。上界之人肆无忌惮，对8域生杀予夺任凭心意，甚至毫不在乎波及无辜。这态度，连对真正的药田都不如。六神、小岛，如果再有乱子，你们能帮我守护10村、10国和8域的众生吗？自然会帮你，只是此战过后，我便要走了。唉，我也要走了。走？要去哪里？都说了是最后一战，战后自然要离开此界了。只是具体去哪儿，此时却不清楚。以后一切都要靠你自己了。你以后也设法去上界吧。我去上界？你们能不能告诉我，为何人人都想去上界？还有，为什么你们也希望我去上界？上界的广袤无垠，机缘无尽，与这大道有缺的8域相比，你自觉何处对修炼更有益处？而且你觉得凝金门教主、补天教之主，还有不老天尊等，这些发动大劫的人很强吗？很强。那我告诉你，凭他们的实力，只能探索上界不足1成的区域。那些巨头大能，
只能探索上界1成的区域。那其余9成呢？其余9成，自然是无人能随意踏足的神秘区域了。过去只有教主暮年、巨头将死之时，才会去闯那无垠的神秘区域，希冀着能寻得机缘，迈出他们的最后一步。那他们都发现过什么？还记得药都附近的那株药吗？它本是一个可怕的生灵。无尽岁月前，3位将死的巨头共探神秘无疆的区域，与之遭遇交手，最终陨落2人，方才艰难将其斩杀。他神识溃散，才化成此药。直到不久之前，你我不是才知道那药落入了谁的手中吗？还有，上界的白鹿书院、造化书院，这些实力不弱于大教的力量，也曾联合探索那块区域。结果，其中一位修为堪称镇术古今的院长，以及大批天才学生，不过是因为踩到了丈许长的一节雷击木，便全部喋血陨落。另一位院长死得更蹊跷，他发现一滴散发光彩的水滴，刚接引到手，结果直接将它化成一具白骨，血肉与元神尽融。那神秘区域如此恐怖，若真能寻到机缘，想必也是好处无穷吧。曾有人在那里发现过一枚真龙蛋，如此神奇难测，我也开始想去一探究竟了。其实，太古时，我曾选择过一条路，破生死关，最终曾进入那片区域最深处。什么？里面的情况太过诡异，我并未彻底探明。不过，我在太古宝界追逐那原始之门时，看到里面的景象，与那片神秘区域倒有些相似。难道原始之门可以通往那片神秘区域的最深处？或许吧。上苍之上，只为超脱。一直没有机会问，那些火焰光团到底是什么？那是3000界，也是他的经历。过去他肯定也曾被人称作神明祭拜，这每一朵火焰都代表他曾交集过的一方世界。大荒也将成为其中一朵火焰吗？若有一天，星空炸裂，乾坤倾覆，无数故人红颜白发，魂归黄土，消失在岁月之中。而你虽世间无敌，却只能独自站在岁月长河上，回首万古，独伴大道，又会怎样呢？刘深，你别吓我。又没说你，你慌什么？哦，如果有那样一位绝艳人物，能无敌于世间，除了我，还能是谁？若真到了那一步，还有什么办法补救吗？有，上苍之上，还有上界。若你真的足够惊艳，走到那等境界，自会感受那种举世茫茫，再难一见故人，只有大道相伴的心境。若最终归于平庸，也就不会有资格品味那种寂寞。无此感悟，问也无用。小子，人生就是如此，没有人能陪你一直走下去。即便以后没有相见之日，你也该明白自己要走的路。我的路，就是实现当初的承诺，了却下界之事，然后去探索这一切的缘起。以后能让我的亲友不再受伤害，让下界任何人都不再受伤害。师尊的日子还是那么平淡简单，可
可惜我已长大了，有自己的路要走，所以以后保护师尊的重担，可能要落在你们身上了。臭猴子，出手这么重！怎么动起了手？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您放心，他们只是打了个赌，高手分胜负，手下是有分寸的。直接肉身相抗，真是了不起。要知道，朱燕肉身极强，尤其是这种金色的异种。毛球，知道我眼查你完整的72变，还特意变出一个我来，你故意的。喂喂，恶人先告状，你才是变出来的。好你个毛球，下手这么重，找打！都先住手！浩儿，你没事吧？母亲，我才是真的，他的伤也是变出来的。母亲，我才是真的，不信你看。母亲相信你。母亲，毛球的72变本就能模仿其他人的宝术，它是假的。宝术可以作假，记忆不能。母亲不记得我成亲那天，被月禅主身打扰了洞房花烛夜。新婚之夜你参与了，那这么说，当天伺候月禅，那啥的人，也是你喽？那啥是啥？哼，根本没啥，露馅儿了吧？
我得修成自己的天眼才好，总是借助重瞳可不行。王雄，看到了吧？用我的鲲鹏宝术换你完整的72变，你一点都不亏。可我的朱焰宝术是不传之秘，以前你趁我失忆学到一些也就算了。喂，赌约是我能接你3招，你就得教我。现在都多少招了，你可不能出尔反尔。没戒吧？好，这样我回石国也有更多把握对抗上界。72变施展之时，甚至可以短暂拥有变化目标的特性与神能，感觉比从月禅那学来的真皇术还要强些。他那个毕竟不完整。小浩，你既与家人团聚，又为何事在这里担忧呢？族长爷爷，我就要回石国了，而且以后可能会越走越远。最放心不下的，就是石村的安危。你有你自己的路要走，应当把我们看作前进的支撑，而不是阻碍。石村在这大荒中经历多少风雨都挺过来了，你尽管放心，我们在这儿随时等你回家。父亲，母亲，我突然想到，石国有神灵法阵，只要不是上界巨头亲自来袭，不会有太大危险。可是这里，等柳人离开之后，却需要有人守护。不知父亲母亲能不能替浩儿守护大家？可你要独自面对神灵之战。还有我呢，怎么会是他独自面对？还有我。哎呀呀，还有我呢！我们也去帮小浩，顺便长长见识。对，一起去，一起去，是啊，一起去。走。小塔，你知道柳神去了哪里吗？走吧，柳神说过，大战开启前会去皇宫和我们碰头的。
父亲，母亲，保重。儿子长大了，知道不让我们涉险，你有应该欣慰才是。要是这样，我才更担心。若柳神、小塔那样的高手在，都护不住浩儿，你我跟去又有何用？还不如留在此地，免得到时候还需要他们分心照顾。这也能让浩儿更为安全。交托你的事情办得如何了？今日就是柳神和小塔所说的那个时刻，我们已经准备好了，来吧。这是要将荒域翻过来吗？真是要比之前2次大得多。看来此番他们行事已经完全不计后果了。竟有一具混沌尸！神灵法阵。如此试探，也太过肆无忌惮了。夺走我塔神的家伙被我发现了，一会儿还请帮我夺回塔神。自会助你。你若担心自身安危，现在我就可送你到上界，不然此战之后绝地通天，哪怕是头顶那些家伙，再想穿行2界都没那么容易了。我有守护10国之责，何况下界还有太多未尽之事。懂的。
黄泉贯通一方领土，这是要化荒域为死地吗？最后的机会，还有何疑问可一并说出？元始真解上篇，到底该如何修习才能融会贯通？境界到了，自可触类旁通；境界不到，则需寻到万灵图为宜。且若遇危险，那万灵图还另有奇效。奇效？其余你需自悟。真正的敌人即将现身，你准备好吧。是不老天尊的五行身。五行身是一种化身？不，都是真身。有人说不老天尊本是武人，也有人说他掌握五行，护有五命。总之强大无比，难以斩灭就是了。先以破无五行护身之气，斩我而身。一代教主级人物竟能一击而上，这……出现！是你曾灭我一方神国。左精灵，救救我们吧！你的神国害了我的道统，还我塔山！现在的你，远非我的对手，一战了结吧。好大的口气！刚刚对决，你并未占据上风，好强的威压，根本动弹不得。神俱灭，恩怨尽了。他身已成无主之物，有缘者得知。都躲开！跟你们拼了！呀！
别让他们混乱。尔等小侄无先行意，那阴阳道人竟重新培育出了打山神石。好机会，看我射回那小塔！此中超凡，他竟能留掌一于其上！容。等我合一，看谁能奈我何！犯错，复苏了。这些上界巨头攻击的余波，竟有如此威能！法阵被攻破了。让你见识见识新塔神的威力！滚石！逆四杀阵！中计了，竟然不惧！诸位，请回上界。铁血之门。不要牵累无辜众生，我邀诸位共入此门。应该没事了。这一次，上下两界莫名死去这么多人，这一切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对于上界，你若真想知道更多，可去鹤鸣山参加一场聚会。我累了要休息，去与不去，在你自责。
大战结束，这个时候他倒现身了。不灭大哥，你不是要回上界复仇吗？怎么没跟柳神一起走？柳神开启原始之门，我投了一具灵身进去，还没反应过来就陨落其中了。那柳神和小塔怎么样了？他们很强，将上界的巨头打进去好几个，随后才跟了进去。其后的事就不清楚了。相信你们都没事，日后一定会再相见的，哪怕是在上苍之地。刚刚听你和那个女娃提到鹤鸣山聚会。是的，我还在犹豫是否要参与。想去便去，若你去，我可暗中跟随，正好让你帮我个小忙。什么忙？哼哼，钓鱼。上界之前，我首先要让下界无神，就从鹤鸣山开始。师兄来了。师兄来了，是不是想好跟我们去上界了？你在下界修行了10几年，需要蜕变一次才能补全所缺。修我赤环宫的涅槃法最为合适。你对人家有意思，也不要这么猴急吧。师兄，还是跟我们到上界去吧，不然说不定有人就舍不得走了。你又乱说，看我撕你的嘴！谢谢邀请，可惜我执念太深，放不下这里的一切。今日相聚是为了交流心得，印证所学，你们可别破坏气氛。我跟月禅姐姐岂是那么没有分寸的人？只是前一段传言，堂堂补天教的月禅仙子被那小子镇压了。我与仙子是惺惺相惜的知己，怎会在此处兵戎相见？敬仙子一杯。今日突然见到姐姐现身，不由自主的愣了一下。不过现在看来，果然是谣言。你的冤屈可算洗刷了呢。是啊是啊，月禅圣女行走世间，皎洁如月，谁能拘禁？拘禁，下界最血贱民，哪怕只是惹得我等不快，也该死。月禅，看我替你斩掉他。他体内流着我不老山血脉，还轮不到你们民族肆意处置。我还要擒他，去上界领罚。直说了吧，我要杀他，就是为了夺他胸中那块天骨，只是没你们不老山那么虚伪。同样的打算，却非打个领罪处罚的名头。神火，
你们并非晚辈弟子，却自降身份来此聚会。本来只想打探一下这天谷所有者的下落，想不到竟能直接遇见，不枉来此一场。再不让开，不跟客气。2个神都要斩，你打算怎么办？自然是逃跑喽。多丢脸啊！你堂堂一代人皇，要不把你的镇神珠借我用用，我看看能不能反杀他们。本皇起驾回宫。你走不了。听闻你身怀天蛊，令人仰慕，请借宝谷一关。啊，魔魁园的人，上界一方魔主，仰慕就得借你。那我仰慕你的头颅，你能摘下来给我一关吗？这女子气势非凡，看来也是神火强者，又掉出来一个。牙尖嘴利，可惜你没这个实力。说的好像你就有多强一样，不过是个刚刚点燃神火的毛神，跟那2个笨蛋差不多。欺师灭祖之辈，还不自负求饶？区罪血贱民，口气倒是不小。啊，这家伙难缠的很，不会这么轻易被捉。这些笨蛋应该是真惹到麻烦了。定。几个伪神，哪来的自信鄙视下界？造化！大补之物，不过少了点10寸秘制的调料。左侧的葡萄藤也已点燃神火，要偷袭你。哎呀，嗑瓜子口干了，那棵葡萄藤，分点葡萄出来呗。你定是仗着什么秘宝灵符，不然怎么可能定住神明？才1颗，太小气了吧？需要我出手吗？暂时不用，我想试试，我跟神火者的差距到底有多大。来呀，你我决一死战！不是那定身法，定身秘宝用完了吗？那就不要挣扎了，献出天蛊，
赎你毒神之罪。哇！这乌拉攻击的威力增强了。多谢不灭大哥，看来我跟蛇果圣灵之间的差距的确不小。不必客气。不灭的生灵。自今日起，下界将无神。哎，那葡萄是我的。进。不灭大哥，出手拿下他。我去封神。看来只肯对点燃神火者出手。开个小玩笑，还真是可笑呢。聚会被搅成这样，我没兴致了。再会。告辞，再会。10号兄，就此别过。后会有期。有缘还会相见的，魔帝。唉，一场聚会就出现了这么多伪神，看来4亿妄为之徒还真是不少。8域伪神悉数尽灭，我要去上界复仇。那就祝前辈纵横自在，快意恩仇。记着，无论日后你上不上界，最好少提起我，不然有无穷祸患。前辈保重。看来下界之事，我也需尽快了断。已经有灵。他在哪里啊？在你身后。荒域即将大乱，持此断剑，他日重建补天阁。彭九，替我召集失散的同门。陛下，已寻得您的同门。10号，你终于决定行动了吗？师门遭劫，我虽被他，
接去了逐鹿书院栖身，可无时无刻不盼着有这么一天。狱卒早已覆灭，要重建师门，需清算血债。拓跋一族西岭寿山，南陨神山，报血海深仇，除将来隐患。我石浩在此立誓，携同门报仇雪恨，重建补天阁。天地为证，万死不辞。重建补天阁，自灭拓跋世家时。战！石浩，你身为一国之君，行此灭族之事，就不怕恶名传于海内，让失国根基不稳吗？你拓跋族当年血洗补天阁，杀人越货，寸草不留，有脸跟我谈恶名？受死！神灵法器，你看我这件如何？竟是原始真解碎片。直斩顽抗强徒，放过妇孺老幼，让他们远离修行纷争，做普通凡人去吧。陛下，一个叫金红的求见。听说大哥在附近讨伐，特来求救。求救？哎呀，人在家中坐，祸从天上来。我石山一脉盛名在外，不想反倒被人盯上了。那家伙来我石山，予取予求不说，竟还要强掳弟子上界。又是上界之人，你我兄弟团聚不易。来，金红，先给我倒酒。我正在敬酒，你不觉得自己无礼吗？我是为了让他提前适应，免得日后不知礼数，给自己招惹灾祸。毕竟等我调好将他们带去上界，他们要做的可是坐骑。哎，完了，我的形象算全完了。听到没有？拿酒来。再敢怠慢，小心我禀告上界师门，就说你们有意抗命。看来你在你那所谓的师门地位也不太高啊，也是坐骑或者宠物，还是什么用都没有，就是个废物啊！你敢侮辱上界使者，就不怕我禀告师门？欺负我兄弟，管你禀告谁！好大胆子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收你的人。
能挡下这一击，你筋骨挺强悍。我认输。我出身子府山，山主自号六臂道人。第二次大劫时曾下界，与宁金门发生过冲突，逼得丈六金身亲自显化，才护住了宗门。说你？对，我是子府山山门外灵池中的一只玄龟。前不久听说师门要下界寻找坐骑，我想着这是一个不，这是一个增长见识的好机会，就自告奋勇下界来了。寻找坐骑是吧？看你跑得挺快的，以后当我的坐骑吧。不行，我岁数大了，经不起奔波，更何况还要拖着人。听说乌龟汤大补啊？其实玄龟一族千年万寿，我这岁数正是不怕苦不怕累的时候，还专门学过御风之术，最适合当坐骑了。以后就叫你三黑。这名字太难听了吧？我是说，这名字简直起到我心坎里了。三黑，有没有觉得当坐骑不爽，想逃跑啊？没有，我发誓绝对没有。何况眼看就要绝地通天了，我就算跑了，怕是也来不及回上界来了。哼，明白就好。你们看，这南岳神山号称神隐之地，河心怎么是块坟地？小心一些。因果循环，报应不爽。小友果然还是来了。此地埋的到底是什么人？神隐之地，埋葬的自然是神。这老者不简单，寿元恐怕比我都长。你也是上古神明？我历经3次大劫。若真那么不凡，怎能活到现在？那不正说明你的强大与可怕吗？无论当年有多么强大，此时我神火已息，你们无需那么紧张。已经不算神明了，那你搞得神秘兮兮的干啥？
前辈是故意散尽神火的吧？假以时日，怕是还会重回巅峰。我的确是主动熄灭神火，躲避大劫。可神火熄灭后，再想点燃，比初登神位还要难上10倍。此生已无望了。那前辈特意等我，又有什么打算？我知道你们为何而来，可当初那些人已不在了，而我跟你们并无仇怨。我补天阁的血海深仇，难道只凭你几句话就这么不明不白接过了？这曾经的神隐之地早已没落，如今只剩下这些老弱病残。小友要难为他们吗？真正的仇人已经遭劫，我又何必迁怒他们？既无当年的敌人在，何必滥杀无辜？只可惜师长们终究无法见到这一切。走吧。小友且慢，多谢小友放过此地妇孺。看小友拥有不灭金身战衣，我这里有黄纹石一块相赠，若能融入战衣之中，可更添其威能妙用。多谢前辈。最后一处仇家，西陵寿山。听说这西陵寿山埋葬的都是太古凶兽神禽，自古以来为荒域阴气最重之地，咱们小心一点。没有什么阴气啊。这正是此处诡异的地方。据说这里有时候阴气滔天，可另一些时候，比外界的阳气还要足。原始真解碎片自生感应，此处还有其他碎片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什么味道？这么香！快看，是闪电果！据说吃了闪电果，能在攻击中增加雷电之威，甚至悟出雷霆法则。你们看这些果子，好像有些怪异，能吃吗？我来试试。快退！放下那些闪电果！不，那我不是白挨揍了？再不放下，我不带你跑了。好吧，这想放下也没用了吧？
有闪电虫，超过他们的捕猎范围了。幸亏是幼虫，尚未点燃神火，不然连神都可以击杀。这些闪电果保住了。雷霆之力这么暴力，还没走。既然留下了，就别浪费。这么多凶手，一定是幻觉。也许不是。离开这儿，快！这地方很可能并不存在。什么意思？听说你们巴域有虚神界，是诸神以精神力所构建。这里的情形差不多，是那些凶兽神禽死后残留的意志交织演化而成的。幸亏那些东西只剩下了本能，并无灵智。不一定，你们看。会不会是那些东西已有了灵智，所以自行立碑？只要是那样，那咱们麻烦就大了。太可怕了！埋葬在此处的那些东西，简直强得离谱。太危险了，先推出去。终于明白这些闪电果为什么那么怪了。这地方原来在虚实之间。这么说，更应该服一颗试试，有助于了解此地。运气好的话，还能得到大道机缘。好东西，里面有雷道法则。是太勉强了吗？别动它！造化机缘哪那么好销售？只有挺过去，才能得到闪电符文的大神通，不然不是白遭罪了。我也还想再试试。不对，这东西不能吃。那你不早说！你们真是自寻死路！白虎王，如今是白虎尊者了。你竟忍到大劫之后才突破境界，不然又如何能在此时成尊？其实你和那老鬼的死气，可让点燃神火者饮恨，不要再挣扎了！把他挡住！轮回之力，看到了吧？你若不跟我一起中招，他会主动跳出来。现在不就不用四处去逮他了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区区一团死气有什么大不了的？我是为了感悟闪电符文，才任由他侵蚀肉身。倒是你，一副老谋深算的样子，其实笨得要死。小辈，任你有再多诡计，境界不到尊者，终究不堪一击。古天阁的老东西，我杀过几个，如今他们的头颅尚被我收藏在山中。今天我还要再取一颗人皇之手回去。可惜，你已经回不去了。
短短时间，你竟已真的炼化了闪电符文！哼，守着闪电果不知领悟，还总想着去夺别人家的东西。要不说你就是蠢。你别得意太早，小心，东西冲过来了。距离很近，看来是早有埋伏。是寿山其他王者